录音乐导赏团，由我钟嘉欣带团。今次我想同大家分享我新碟嘅歌曲，同埋我中意听嘅情歌。曾想象太好，历太多失意，孤单的滋味，天知我知。太幸福的事，也许要变过几次。《幸福的事》是《护花危情》的主题曲来的，今次是剧场版。这一首歌是讲一个人比较怕丑啦，比较没勇气啦，觉得最幸福的事就是可以跟自己最心爱的人分享心里面的说话啦。今次很开心可以得到 Bosco 的帮忙去录这个旁白，希望大家听完之后可以回味《护花危情》里面的剧情啦。你是我的一半是我的 Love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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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CD 里面的主打歌来的。这一首歌呢是很惨的，因为他以为那个人是他真正的 The One， 但是原来不是，但又找不到另外一个人去代替，那就令到自己没了希望啊，很不开心啊，不知道日后会不会有机会再找到另外一半呢。 Anyways， 我都希望大家可以找到自己另外一半的。So, yeah, 希望大家喜欢这首歌啦。想知道我更多的推介，快点上 move.hk/musicguide 跟团啦。给我他人亦不喜欢，挂念你，肯花光青春愿。